Hello, Hello，Cedric，最近我也是心情没有很好，然后很多感触一下。你还好吗？我发现整个行程好像导演跟德容一直很特别照顾我，我不知道你心情怎么样。你妈妈在旁边，还是你一没个有人？没有，我一个人在家。你聊开就 between 我跟你哎呀，我可以 trust 你是，就是从那 poster 那边啊，现在有一款是大地春的那个门的嘛？哦，对，一款是我在中间，一款是德容在中间。我是主角嘛，是不是？主哎，角应我该是在觉得中很间哦，哎，兄妹。我是新人嘛，我又能怎样？是不是？然后再讲啊，每一次我去德隆角嘛，去那个 tour 的时候啊，都是我开车去，但是他可以叫司机去载你的，我真的是他这东西啦，我就我是说有时实候话都有是。feel 到，好像大家给我的那个赞助很多。我本来昨天去吃饭时，你还没有来之前，就是跟德隆哥他们一起坐。然后你一来了过后，我就去另外一个人桌子啊，我觉得他们有点不尊敬我了。我就是不，因我为已那经桌子盯真着的了，也不够大，然后我已经不舒服了啦，我没办法啦，就新人嘛，我能怎样？就每天那边笑笑笑笑这样子，讲的是我有点。等一下我们还要下结冰，所以我是希望这个 roadshow 快点完的话，我就不用看他们脸了，我就快点回台湾了，我不要再做这东西，因为真的是有点不 respect 了。从来不会出现在这，但是这个是我跟你之间的啦，就是你不要去跟他们讲。哎呀，对不起，Cedric，我就很怕，这里是麦，我有信仰。这对我在，我是德伦，我在现场。对不起，我原本只是想要，对，很好玩。然后就我原上本次跟德荣已经吵了很久了，然后已经刚刚好回来的时候，你这样玩我，说我等下我怎样下 JB，我接下来活动怎样，他们再听到我怎样，没有你兄信弟，我？兄弟不要这样激动，不要这样。没有，其实周也不啊，还不可以玩了的，真心话嘛。怎么办？谁我？我很怕，我很怕。我跟你讲，原来这么神奇！当然啦，喂，你给我，全世界听到了。没有啊，对，我意思是放假我诚意打量到这里。Hello，Hello，Cedric，Sorry，Sorry，我现在已经真是的跟很人对斗不智了，起。我觉得这个真的太过分了，周一，我不能这样收拾这个东西。小姐，不要这样子啊，太酷了啊！我也是第一次上这个节目，我不会玩。小俊，你知道我们这个节目叫什么吗？我们这个节目叫《麦我我有有信信仰》。仰！你们弄我！我没有辛苦啊，我没有辛苦，所以还是周一。哎呀，小俊，你的戏太好了！周颖，你不要生气我，周颖。我真的也是很怕，我真的也是很怕。Cedric，哇，强兄弟强哦，完全骗到他录局录到疯掉啊！我很淡定啊，我全程没有，我是不是笨？我还要自己来这里给人家骗？我还没有回神，还没有回神是不是？啊！